来，根据我先走，我先走。我头疼，他叫我走。五十，三十，三十，三十，五六七八。我先说。好，那个运气好好。好啊，那个牌好啊。九十多就开呀。然后就输了。九十多呀，哎，到这边了，到这了，三四五六七。你四五六七八九十。三四五六七八是吧？来，坐。看啊。四五六七八九。十五六七八九，十五六七八九，这几张牌一二三四，十五六七八九，十六，十八，我要跟你说，真得数，不，十多拿十对，八就是勾光开，笑，九十勾光开，来坐，我也不跟你说了，哎，不对，是不对，是干啥？然后就是，九十勾光开，他哪里有牌？来哈，眼睛不好，下掉，那个没法，是爷，是什么？ 四，追开，啊，快，四，双手双手，四，四八，好，这个是毛的呀，啊，要不切，切就走了，三十五六七八，那不是八，是不呀？是二，八，二，八，二。 哪个来一个兄弟？你就啊，对就。这边输了嘛？七七四十九，八。哎，老爷，我姐她跟马黑整汤啊。谢谢，跟前。哎呀，输了输了。哎呀，老五跟你赢了我。猜个词。这干嘛？哦，笑里藏刀。对，笑里藏刀。哎呦，我真的是文化。再带你去个地方，走。 这边，好，好，好，这个就不包吃啊。那个是那个灭火器，对不对？对。关火。对。关卡。哎呦！哇，文化人，文化人。好，再来一个。啥东西？啥一乘一？五十步笑百步。 手忙脚乱，不是气喘吁吁，不是打一乘一，非常熟悉的一个，要不要公布答案？三十六计，看到没什么？哈，走为上计。让我再想想，看，给我来一个。 我准备改编一整首歌的verse。好牛逼！这就是我的 flag。如果成功了呢？如果失败了呢？我就挂着牌子游行一整天，上面就写着我是 faker。你不一直都是吗？牙齿上有个啥？如果成功了呢？还是我是 faker。你牙齿上有颗辣椒。成功了呢？
我就再也不用被逼迫立 flag 了。有志气，这可不是你说了算。我要成为第一个反对这个的人，打破规则。我以为你要成为第一个废物。我要破圈，你要爆出来。我的 flag 呢是今天可以把牙给长齐了。今天。哎呀，我给自己的奖励是可以去海南玩几天。别上班了。给自己买一件球衣，球衣，是哪个球衣？是一个是我家的人那个球衣吗？是球皮大衣那个球吗？是哪个球衣？篮球衣。哦，是蓝色的球衣，蓝色的口加个人那个球的球衣，蓝色球衣。学校你们说的都对，我给你们鼓个巴掌。惩罚就是那个球衣还带色，还带白色条条。在场的所有成员，一人打我屁股一只。我看着，我不行啊，这我感觉透了，打了会被操作上，会被啊，就是我不能还手那种。好，那我们就放弃了。好，可以，我同意。碰着了，你打过来，就这么。我同意这个 flag。我是。4月份之前，寂寞儿童完成一套那个什么传说中的地板动作。怎样的地板？就是不要管是什么样的嘛，反正就是一套地板，啊，你们欣赏就可以了。哈哈，如果办不到，我就不敢认真。哎，那多简单。说10个。好，10个好。他自己说的。谢容我也。10个。那奖励呢？就是10个米，心灵打开。哎，说到做到啊！啊，心里流开。我吗？吃橡胶。我的吧，新年愿望比较的可能不会太那么实现，就是和于涵传销。哎，于涵小 case。然后让赢一次。然后呢，奖励啊，我非常的有个性，和于涵再摔一次。咱们受伤啊！惩罚呢，就是一个月不碰手机。一个月，那你直接断绝联系。我是杨宇，今天我的 flag 就是我要挑战一手成露，直接跑掉，好家伙！奖励呢，就是我自己可乐，然后你自己可乐是不是？哎，因为我的手，哎呦我的妈！啊，那个惩罚呢，就是所有人挠我的痒痒，我管你。一分钟，我知道还有个弱点，也希望我们能在2021都完成自己的 flag。 对，一定要都完成，是的，都完成不就接受惩罚了吗？是的。然后今天这期视频实验室就到此结束。对，拜拜拜拜拜可以不一样，是因为音乐。
Thank you.